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一个空的书柜哈，有上中下共三层，若将国音数三本课本放入书柜的任何一层，当课本放在同一层的时候，它的左右顺序不同时，视为不同排列，则共有几种不同排列？他这意思是说，哈，这个每一层的话，哈，可以换一本，可以换两本，也可以换三本的。然后呢，你比如说你三本换上去的话，哈，它这个每一本的话，哈，换着以后，它本身是有次序的。比如说你三本换上去的话，放在同一层的话，你国音数跟音数国是不一样的，不一样的排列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总共会有几种排列？好，我们现在给它分类了。第一个分类就是说，哈，我这个每一层哦换一个，就是一啊，每一层换一本。那每一层换一本的话，哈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等于是你三个位置嘛，还有三个人能进去，所以它的话呢，是吗？是三个做排列。哦，就 P3 取3取3下去做排列，所以这个有三阶层。哦，这个的话有多少呢？六种方法，六种排列。好，那第二类的话呢，什么呢？是那个012啦，哦，012。那012的话，就是说有一层的话呢没有换，有一层换一个，有一层没换两个。那这个的话呢，那因为呢上中下是不同的层嘛，所以我现在的话呢要取三层出来，取三层出来的话，哈，你取这两层跟取这两层的话呢，当然是不一样，而且哈，你取这两层的时候的话，它也要做排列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其中有一层呢是换一个，另外一层的话是换两个，那这个是不一样的，所以现在的话是什么？是三层了，哈，三层取两层出来换什么呢？出来换其中有一层是一本的，一层是两层，一层是两本的。哦，两本的跟一本的不一样嘛。哦，你比如说我取这两个位置嘛，啊，你21跟12就不一样，所以等于啥？等于你三个位置取两个出来，啊，要做排列。哦。不是组合，就是说，比如说你三层取这两层出来，取这两层要做排列嘛，所以是 P3 取2。好，那取出来以后的话呢，那你要先要什么呢？比如说我取到这两层，取到这两层以后的话呢，那我要把三本书的话放进去，其中有一本有一层的话呢，放两本，一层放一本。比如说我这一层的话呢，放两本。那就是什么呢？那就是说，这个 C 哦，这个什么？这个三本哦，取两本。但是这两本的话，哈，它本身呢是要排列的。哦，比如说你取到国音、国文跟数学嘛。那国，比如说取到国文、英文，国文、英文的话不是放上去就好，它还要做排列，所以还要再乘以多少？乘以二阶层，乘以二阶层。事实上，这个哈，这个就是P3 取2，乘二阶层，哦，放进去，然后这个要放一本，我就剩下一本嘛，哈，剩下一本的话放进去，那这个就是什么呢？这个就是那个012，其中有一格不换，一格换一个，一格换两个，哦，那这样等于多少呢？这样就是这是6嘛，哈，三取二是6，这也是。这个也是6了，这三二，这个三，这个三取二，再乘二阶层，这个上是等于 P3 取2了，这也是6，乘以6，6×6=36。好，再来的话呢，另外一种是003啊。好，003的话呢，就是说哈，我这三层的话呢，找一层出来换三本，其他两本的话呢，其他两层不换。那这个方法有几种呢？就
就是有吸三层嘛哈，取一层出来放，然后放上去的时候，本身要做排列嘛，所以要乘以多少？乘以三阶乘啊，所以这个等于多少？六三十八，所以这三列总共有多少？总共有六，三十六，加十八，加起来就是多少？这十二嘛，二十，二十，计二嘛，二加三五加一六，所以答案是六十种，所以这一题答案应该要选 A。